回到家之后，刚刚我收到一个东西，就是这个东西。它是一个什么东西呢？它是一个可以接乐器、可以接话筒的一个户外音箱。好像能接的东西还不止这点，我们等一会儿要研究一下，看它下边这个插孔啊，很多很多，并且它可以竖着放、横着放，怎么放都可以。我现在正在研究这些配件到底是在做什么的。咱们等一下通电试一下吉他以及话筒。它户外音箱其实它是可以装电池的，就我们这边看到它这个搭配的里边啊，有给配这么多的5号电池。哦，这个充电器专门充5号电池，一次可以充好多节。总感觉充这么多电池有点害怕，因为这个电池这个东西，充着充着它充不好，它就容易出问题，发热啊什么的。如果它不能及时停止充电，有可能还会爆炸。哎，把它插好。好，先让它充电。然后我们在室内呢，肯定是接有源的，因为我们原本是有电线。哎，它可以这样放。找一下电源在哪儿插？好，这儿。好，我们接通电源之后呢，它这还有一盒备用2盒电源电池。接通它之后呢，我们要看一下哪一个是可以插手机伴奏的。这个是插吉他的，这是不是话筒吧？Input 也算是一个输入源。天哪，太复杂了。哦，这儿有一个 Audio In， 那这个就是我们放伴奏的。伴奏它唯一不好处是什么？这个音箱，所有的音箱它都不带蓝牙，不支持蓝牙进来。我们去找一个伴奏手机来。打开电源，哇，好亮啊！这些灯。先用云音乐，咱们先放一些这个正常的歌，听它放歌的音效怎么样？哦，好大好大！这个适合在户外听，就只开了一点点。我天哪！伴奏我只开了一点点，就声音已经超大了。这是用电池的显示，它更带这些线，我不知道它是用来做什么的，可能是插话筒啊什么的。我们等一下下去拿一下话筒。话筒的接入线应该是这2个，这是话筒声音。哦，不对，话筒声音在这儿 ，mic。它已经带了这个自动的特效这不是1B 2B 这种，然后还有这是话筒声音，这是乐器的音量，我们可以把乐器直接接到这儿。暂停一下，我们去把吉他接上。它这边是接，可以接麦克风，也可以接吉他，那我们就搬到吉他这边来，然后把它变成。头怎么插？好，声音稍微开一点。有点杂音，有点大哦。底噪相当的大，插起来，这底噪不是一般的大，超级大底噪，没有办法控制。到了晚上之后，吃一下那天买的榴莲，我都快忘记这个，超级好吃。这次的榴莲，感觉跟金枕的味道差不多。
米老很喜欢这个味道，是不是？